会想要试试大剧？我会啊，我会想试试看，觉得有机会的话可以去体验一下。我很意外唱户外场，我可以活下来这样，因为我之前都是在室内嘛，户外也有户外的魅力在，只要是天气不会太差的话，如果可以一天两天服务多一点，我也觉得这体力会比较精简，也蛮好的。因为大街上是有冷气的，哦，是吗？是室内。那我等其他歌手进去测试一下。所以接下来就是先新专辑。对，新专辑。明年有可能吗？明年上半年。我会的。会哦。那做专辑上半年，就是大巨蛋下半年。哇，这也太美好了吧！我们就这样子梦想。你是会想从嘉宾开始唱起，就是因为说从阿妹都开始。那人家没找我啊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。随缘随缘。大家今天推荐大家小对，都可以买得到。平常会工作？很少。不工作的时候？无非是去餐厅吃饭吧。还会喝一下，或是庆生啊，这样。心情不好会想要戒酒？没有，我通常在聚会开心的时候才会喝。没有，我其实也没有，也不知道自己多厉害，但是因为从来没有喝到断片过，但是有一次断片就发现。也没多厉害，所以就，可能因为，我后来就还是觉得喝纯的比较。对，喝到开心的时候，你是什么样子的反应？因为讲比较大。我讲，对我会嗓门变很大，然后一直叫别人喝酒。大概知道自己快醉的状态。会，我现在会拿捏，如果我快醉，我就一直喝水，一直喝。让自己不要出现太可怕的状态。那是断片，是可能就是喝到断片，突然醒来的，发现自己。对。然后是我姐告诉我说我怎么回家的。那是庆生吗？还是聚会？什么事情让你那么开心？我记得是好像是那时候。金曲奖很多自己的朋友入围，所以就帮他们庆祝，就主角也是我，自己就喝醉，比他们还开心。那你在创作的时候会来一点吗？没有试过哎，创作的时候非常专心，无法。那最近创作的进度大概？蛮好的。如果是100%的话，现在不是因为有一些可能录完了，还是又重新回去再雕一下，然后现在录了5-6首歌，所以1、2、3、4首，剩下四首，剩下六十，差不多。最近就是很多歌手都去大巨蛋开唱，对，你刚结束你的大概率体的巡演，那你会想要试试大巨蛋？我会啊，我会想试试看，觉得有机会的话可以去体验一下。现在是不是比较喜欢唱大巨蛋？一次服务多一点。那你这次那个内地巡演完之后，会觉得唱小巨蛋跟唱大型场地哪一个比较喜欢？其实我很意外唱户外场，我可以活下来这样，因为我之前都是在室内嘛，所以但。户外也有户外的魅力在，
只要是天气不会太差的话，那如果可以一两，就是一天两天服务多一点，我也觉得还就体力会比较精简，也蛮好的。因为大街上是有冷气的，不用太担心。哦，是吗？因为它是室内。那我等其他歌手进去测试一下。那网络上有一些传闻，就是好像阿哥就是想要，就是会有电影的演唱会来上电视。电影？对吧？就网络上的传闻。哦。没有，我们下次再准备。好像对。那接下来就是先新专辑。对，新专辑。明年有可能吗？明年上半年。我会的。这是有说到会的哦。那要不要下半年先一首单曲？哈？要不要下半年先一首单曲跟大家见个面？好像这次反复没有搭配新歌吗？没有。去广告的地方没有拍 MV。什么？没有，就 MV 没有在那边拍。苏格兰拍一下。没有哎。那去去看。好。我愿意。那刚刚说专辑上半年，所以大巨蛋下半年。哦！哇，这也太美好了吧！我们就这样子梦想，我们这样想着。因为大家都很期待你唱大巨蛋，大家都很憧憬。哇、哦！太荣幸了，谢谢。你一直被点，都还是没去吗？哦，真的吗？嗯。大家在等，就是看因为能唱的也就。大巨蛋的人群，大家热门，人都点到。我可以把大巨蛋，但是我觉得因为能唱就是几个啊，你就其中一个。你有觉得耳朵很痒？对啊。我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还是会想从嘉宾开始唱起，就是因为周董阿妹都开始。哦，我会问你。嘉宾。嗯。就先去压力测试一下。测试啊，压力测试，先唱唱看啊，唱唱看，感受一下那种感觉。哦，那人家没找我啊。哦，今天出去就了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。嗯，随缘，随缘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